哎，把你那空调借给我，我这个快热死了。妈，这不是空调，这带半导体风扇，不过跟空调也差不多了。哇，好冰啊！它就不是你这种普通的风扇，吹出来都是热的，而且一下子就没电了。你看啊，这有个雪花的模式，你给它一打开，2秒直接起冰雾，就热风进冷风出，像移动空调一样。你看我都用了好几天了，还有这么多电，而且它有100档风速可以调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我带了个吹风机呢。它还送了一个这样的底座，手机可以架在上面边喝奶茶边追剧，还有空调吹，多爽啊！它就这么小小一个，你出门可以直接把它挂在脖子上，不用的话也可以把它折叠放到包里。那肯定很贵，应该要几百块吧？才几十块，说不定都没你那个贵呢。现在天气都热暑了，你趁它没有断货，赶紧把这个换了吧。风扇帮我关掉，好冷。我跟你讲，这个电风扇啊，它不单单是吹风这么简单，看到上面的水珠没有？它是带半导体的，所以热风进来，冷风出去，而且是100档的调节，我真的怕你给吹感冒了。关键我去年啊8、90买的它，现在你自己看下多少钱？因为现在天气还没有完全热，而且我发现它这个充一次电至少能用7天，是吧？以前买的那种老要充电，根本就不想充，好麻烦。天塌了，1年才发现，设计师有毒吧？谁懂小风扇从高中用到大学才知道的隐藏技能，真的太离谱。当初买它只是看中了100档的风力，没想到它还有个雪花模式，长按开启后，中间的冰片就会起冰雾，吹出来的风巨冷。平常学困了还能给自己冰敷，直接动精神了。而且它还能当个手机支架，边吹边追剧，关键是现在还降价了。谁懂？打开冰敷模式，吹出来的风都带着冰冰凉的感觉。没想到去年还是大几百的冰敷小风扇，现在都这么便宜了。它不像普通小风扇，天气热吹出来的风也是热的，风力档位也不够。而它不仅可以上脸冰敷，还能直接100档风力调节，我就吹着1档都够用了。户外还能直接挂脖子，室内又能当个桌面风扇，不仅省了一个桌面风扇的钱，就连每个月大几百的空调费都省了。这次还特别加强了续航。我今天出门玩了一天，回到家还剩这么多电，关键还是这个价格就能到手，这件属于夏天的降温神器真的很不错。风扇帮我关掉，好冷。我跟你讲，这个电风扇啊，它不单单是吹风这么简单，看到上面的水珠没有？它是带半导体的，所以热风进来，冷风出去，而且是100档的调节，我真的怕你给吹感冒了。关键我去年啊8、90买的它，现在你自己看下多少钱？因为现在天气还没有完全热，而且我发现它这个充一次电至少能用7天，是吧？以前买的那种老要充电，根本就不想充，好麻烦。它的电量是直接给你显示在这里了，所以就很有安全感。要冷风你就按这个键，甚至它还可以当做一个手机支架，然后你边吹风就边看电视，贼方便。而且你没有发现它是真的很静音，贴到耳朵边它才可能听得清它的声音。反正就这个质感啊，你自己看一下。到了天气真热了，又要涨价了，你现在就是赶紧囤，去看演唱会什么的都带着它。天塌了，1年才发现，设计师有毒吧？谁懂小风扇从高中用到大学才知道的隐藏技能，真的太离谱。当初买它只是看中了100档的风力，没想到它还有个雪花模式，长按开启后，中间的冰片就会起冰雾，吹出来的风巨冷。平常学困了还能给自己冰敷，直接动精神了。而且它还能当个手机支架，边吹边追剧，关键是现在还降价了。谁懂？打开冰敷模式，吹出来的风都带着冰冰凉的感觉。没想到去年还是大几百的冰敷小风扇，现在都这么便宜了。它不像普通小风扇，天气热吹出来的风也是热的，风力档位也不够。而它不仅可以上脸冰敷，还能直接100档风力调节，我就吹着1档都够用了。户外还能直接挂脖子，室内又能当个桌面风扇，不仅省了一个桌面风扇的钱，就连每个月大几百的空调费都省了。这次还特别加强了续航。我今天出门玩了一天，回到家还剩这么多电，关键还是这个价格就能到手，这件属于夏天的降温神器真的很不错。风扇帮我关掉，好冷。我跟你讲，这个电风扇啊，它不单单是吹风这么简单，看到上面的水珠没有？它是带半导体的，所以热风进来，冷风出去，而且是100档的调节，我真的怕你给吹感冒了。关键我去年啊8、90买的它，现在你自己看下多少钱？因为现在天气还没有完全热，而且我发现它这个充一次电至少能用7天，是吧？以前买的那种老要充电，根本就不想充，好麻烦。它的电量是直接给你显示在这里了，所以就很有安全感。要冷风你就按这个键，甚至它还可以当做一个手机支架，然后你边吹风就边看电视，贼方便。而且你没有发现它是真的很静音，贴到耳朵边它才可能听得清它的声音。反正就这个质感啊，你自己看一下。到了天气真热了，又要涨价了，你现在就是赶紧囤，去看演唱会什么的都带着它。